自从有了这个渔网之后，河里面的鱼都是咱们家养的，想什么吃就什么吃。先来一网，看今天晚上有没有鱼吃。哇，现在涨潮特别急，这里的水。哎呦，好像干到大货了。哎，中鱼，浪里白条，外加一条大扁鱼，三条。哇，还有一条海鱼哦。